我负法律责任。就是我在新加坡，我是完全没有任何咳嗽的。我一回来之后呢，这个呼吸道就感觉有一点异物的感觉，就是有点咳嗽。反正我说个事儿啊，我这不是这个前天嘛，从新加坡这个回来之后有点咳嗽，字面意思啊，有点咳嗽。老是就是咳两下，我直播的时候没咳，这个咳呢倒不是感冒了，我没有任何症状，它就是感觉就是呼吸道有点不舒服，你知道吧？这就是我，因为我这个很明显，我很明显啊，就是我在新加坡我是完全没有任何咳嗽的，我状态很好。我也不是感冒了啊，我感冒了吗？我搁这直播2个多小时了，我没有任何感冒，知道吗？就是我一回来之后呢，这个呼吸道就感觉有一点异物的感觉，就是有点可能刺激，就能明白吗？就是有点咳嗽。反正我头天回来的时候呢，咳嗽的稍微有一点，也不能说厉害吧，反正时不时的总得咳两下。反正这2天是个适应了，也不怎么咳了。但是还是稍微有一点啊。我为我这个说的这个话负责啊，我负法律责任。所以说我这个是我亲身体会，你知道吧？你看这个，这是我的亲身体会，知不知道？我咳嗽，我这个事儿我需要，那我咳嗽我就是咳嗽了，这我需要搁这说什么吗？我亲身体会啊！我在厦门的时候我就有点咳了，我说回成都还稍微厉害点，是吧？反正现在好了一点了，可能稍微适应了一点，大概就这么个情况，知道吧？我说我咳嗽怎么这还这么激动呢？我咳嗽就咳嗽呗。感谢各位看完本期片，更多内容请关注护城风，注意是简体的 ，UID 498697661。切片内容请关注我护城风，注意这个护是繁体的 ，UID 90473880。切片为我个人爱好，非护城风本人账号。谢谢大家。